干射马，终将横扫战场。关文祥在此，日东月西系两难全，愿舍未明系世太平。子孙子孙一人一枪。陆某贤会后退半步，削水我嘅藤甲，保你刀枪不入。正所谓兵以诈立，以伏兵制敌亦为一计。曹魏之盛世，由我揭幕。用我的双眼见证今后的战斗。在西凉铁骑的马蹄之下战斗了。关文祥在此，
亲无双嘅武艺，我系飞象之女吕灵依。骄公伍子胥，好手亦称雄。急速行军，助我杀敌人一个措手不及。削水我的藤甲，保你刀枪不入。良禽择木而栖，贤臣择主而事。敌军虽众，一击皆斩。你未听过我锦马超的名字吗？白马异从，随我出击。在西凉铁骑的马蹄之下战斗啦！虎豹之势，无人可挡。